新冠病毒可以透过飞沫传染，在全球造成严重疫情。那其实，在我们环境中有一种叫百日咳的病毒，传播力超强，而且是一年四季都可能大流行，也不可不慎。咳嗽咳个不停，长达1-2个月还迟迟不愈，可别轻忽这久咳症头，因为有可能是百日咳病毒找上门。前1-2个礼拜就是跟感冒的症状一样，就是以上呼吸道我们讲的咳嗽啊、鼻水啊，有的甚至会发烧为主，没有治疗甚至会咳好几个月都有可能，严重甚至会变成肺炎需要住院。百日咳病毒无所不在，容易透过飞沫传播，一年四季都有超强的传染力。曾有大学新鲜人外出打工，却意外传染给家中年迈的阿嬷，类似案例层出不穷。医生也提醒，从人多的地方返家得格外小心。免疫力比较不好的人，像有一些老人家，或者是小孩的部分，有慢性疾病的人，他有一些免疫力的问题的人，都是高风险的危险族群。尤其校园群聚风险大增，学童处在高危险中，家长难免心嘎嘎。原则上就是鼓励他们多洗手啊，然后多用一些洗手液啊。当然回到家就是整个酒精清消啊，或者是家里的家具可能就会用一些漂白水去稀释做消毒的动作。远离病毒，医生提醒，除了勤洗手、戴口罩，最好施打疫苗，提升保护力才是根本之道。陈新闻林湘泽、童雅云西北市采访报道。